差一点儿，差一点儿，我推一下吧。我这个也没有什么太大的毛病，就是把它线一接好就行了。因为里边的保险给烧了，我上一次给干连线了。试一下。啊，可以了。好了，它就是保险烧了。本来我和我媳妇儿呢，从和田前往喀什地区走边境线，但是很多网友跟我们留言说，他说你既然来到了新疆南疆，来到和田了，你就要去感受一下沙漠公路，因为景色非常的好。昨天我和我媳妇儿晚上商量了一下，就暂时先不往喀什地区走了，就直接横穿塔克拉玛干沙漠。这条路呢大概400多公里，300多公里没有人，100多公里没有信号。只要我这个车不下主道，应该没有太大的一个问题。先走了啊！行，慢点，一路顺风。喀什转回来我就溜达过来。行，在和田等你。行，我走了啊。好，一路顺风。估计联系啊。好，拜拜。这在和田市里边待了也有3、4天了，非常感谢我这个朋友的热情款待，这几天没少麻烦他，把车也修了一下。另外呢，也带我们品尝了一下新疆的美食嘛。但是旅行还得继续，我们现在就是在前往塔克拉玛干沙漠的路上。今天晚上露营就在沙漠里边露营了。我们预计4到5天吧，在塔克拉玛干沙漠待4到5天。然后呢，也不知道里边凉快不凉快的。我现在旁边这个就是玉龙喀什河，玉龙喀什河呢，就是我们中国最贵的一条河，和田玉就是从这里边飘出来的。你们看，这边全是挖和田玉的。哦，刚才听大哥说这不是挖玉的，我俩还以为是挖玉的他呢。们在干活，好像要铺这个河道，好像。对，因为这个树你看都已经刮倒了，他们稍微拦一下。这个河水特别的凉，因为我朋友说这个水。玉龙喀什河的水是从昆仑雪山的雪水化下来的，所以说这个水特别的凉，冰凉冰凉的。哇，是吧？好像冷藏箱里的对那个水一样。就这个石头打水漂，哈哈，这没飘起来，丢人不丢人？哎，我们俩也捡了一块，绿吧？绿是挺绿的，我估计没啥用。开玩笑，我拿的有 NGTC 啊。有啥用？No visit, so I choke on some. And the days blur into the backs of my eyes on things I've never done. Sheets are swaying from local blood, like a row of captures in grass. It's never much, but we've made the most. Welcome home. 现在我们已经正式的进入沙漠公路了，你看，四周全是沙漠。现在已经进入塔克拉玛干沙漠了，挺凉快的，也没有说很热。然后这旁边就是以前在抖音上经常刷到的，就是他们治理沙漠弄这种田质方格，治理沙漠嘛，全都是都是人工铺的呀，挺震撼的。这马上就要8点钟了，我和我媳妇儿要找一个露营地了，不能停在这路上，停在这路上有时候也会过车，挺危险的。我们往前面看看有没有合适的露营地，找个露营地。旱在这里，焊在这里，咱俩就完了。完了。
掉进来了是吧？打滑了没？打滑了。问题不大。饼这边土太软了。你到错位置了。哇，这边也比较软呀。再试一次。哪边软那边软。那边软，这边滑。试一次。不行，那边也得垫。这边的轱辘不会动，那边打滑了吧？这边轱辘不会动是吧？对。哎呀，终于派上用场了。这里也打滑是吧？就这个打滑的。我估计就是因为这些草，所以它才打滑的。能不能往后倒一点呀？你先试一下吧。倒不动呀。再试一次。差一点儿，差一点儿，我推一下吧，差一点劲儿。开门。出不去，出不去。反正这个地方风景也挺美的，今天晚上住这一晚上吧，也能给它弄上去。咱俩用千斤顶把箱子顶起来，然后再用那4根小千斤顶把车顶起来，把头后面塞到轮胎下边就跑出来了。能出来啊？没必要，太麻烦了。反正这条路这刚出和田市，这条路是有车的。刚好今天也到露营的地方了，不是露营的点了。我们俩今天就不走了，睡在这里边吧。心态在哪里跌倒就在哪里躺下。在哪里跌倒就在哪里躺下睡一觉，明天起来再说。这就不用支腿了，很稳。对，稳的不能再稳了。刚把饭吃完，今天就没走，因为这个车不是没开出去吗？明天看吧，明天看弄不出去就找个人把我们给拖出去得了。现在是晚上的12点，沙漠里边晚上还是有一点偏冷，我感觉要比在市里边稍微冷一点。你在和田市里边它是凉快，但是到沙漠里边特别的冷。看看吧，看明天能出去不能。刚进入沙漠第1天就限车了，哎，这塔格拉玛干沙漠真热情。太阳能板上全是沙子，我说白天发电功率怎么这么小？
哇，我如果晚上不擦干净的话，白天万一起来的晚的话，我估计我的电池可能充不满，再加上明天它还会有沙子的。你下来的时候慢一点。上面脏得很吗？看不见太阳能板了，上次。虽然说我这个小房车上面的太阳能板是那种免清洁的，但架不住你看不见太阳能板，它咋发电呢？对吧？好了，先睡吧，睡吧。刚起床，昨天晚上我的车被限了以后呢，我就没有走，就在这个地方住了一晚上。不过沙漠里边的昼夜温差相差的很大，晚上呢它很冷，然后呢白天很热，它的温度是很极端的。这个车限这个地方是因为它的马力小，只有 1.5， 再加上也不是四驱的。我们现在你们看。离这个路是很近的，其实这路上他过大车很多，但凡你一招手，人家都会帮忙的。但是也不想麻烦人家，毕竟离路这么近，如果离得远的话，我肯定让人给我拖出去了。我感觉啊，这个坡太高了，如果把它刨深一点、低一点，把它拖杆板放那个地方，一下子应该就能上去。这样的话，虽然说电的拖杆板，但它的马力不足，它上不来。是吧？那咱就再最后试一次。你要不要先倒一下，好拉不好？不能倒，别倒。既刨两边都得刨。哇！还好，这沙子还好挖。这就低了。对。这就差不多了，是吧？对。来。哇！前面没东西吧？有，还有一个椅子。哇！上来了，上来了！你往后面倒一点嘛，往后面倒一点，咱拿东西不是近一点吗？上来了吗？啊，我们自助救援成功了！它是主要是离路近，离路远的话，上来的几率很小。对，再倒一点，再往后稍微倒一点。也就是离路近，离路稍微远一点，我俩就不行，肯定就过不来了。不容易啊，媳妇儿，终于上来了是吧？最起码咱没有请外援。有时候你在路上喊人家挺麻烦的是吧？毕竟离路那么近，自己应该想点办法就能出来。对。来吧，我们继续往
塔克拉玛干沙漠深处前行，继续横穿。今天是我们单车穿越塔克拉玛干沙漠的第2个晚上，现在呢是凌晨的4点钟，我和我媳妇儿出来上个厕所，和无人区一样，我们俩上厕所的时候都是一个人把风，一个人上厕所，他在后边上厕所呢。这个地方其实和无人区没啥区别，也是周围都没有住人。另外呢，我发现昨天晚上我们吃的是大盘鸡嘛，我在这个地方放2块骨头，然后做个记号，但是下车的时候没了。说明这附近还是有野生动物的，有野生动物出没。我们旁边就是国道580沙漠公路嘛，你们听，很安静的这附近。我以为这是啥东西的，我已当成眼睛了，应该是一个树桩。好冷啊！很冷是吧？谢谢。沙漠里边还是很冷的，白天热，晚上冷。走吧，上车，走。走。昨天房车停在这个地方，旁边有一个绿洲，我给大家过去看看。我估计这本身这个地方应该是一条路，是沙子把这个路给埋住了，然后这条路也不经常走，这条路就被埋了。哟，这有个锅呀，你看，这有个锅。哎，这是个铝的，这是个铝锅呀。这要是个铁的，我都不捡它了。这是个铝的。刚好我车上那些废铁还被卖呢，都是一块给它卖了。看见没？这晚上是肯定是有野生动物的，这全是脚印儿。包括那边，但是这个脚印的话，看着不像大型动物，也不像是骆驼的，反而像是羊的。然后我的脚一踩进来，你看，直接能陷下去。他们可能晚上过来在这边喝水。这个锅如果不是铝的，我就不信。
媳妇儿，你看前面有个大龙卷风，你看，哪呢？你看，是吧？哇，咱去追它去。龙卷风啊！龙卷风袭击停车场。今天是我们单车穿越塔克拉玛干沙漠的第2天。你看沙漠里边，中午的时候有多热，这是软的。离近点拍，媳妇儿。这是柏油呀。对，都化了。我估计啊，以后塔克拉玛干沙漠可能会变成一片绿洲的。你看，全是这种，全是种了绿植，而且那边全都是树。沙漠里边全部种的都是这些树，这叫啥树我也说不上来，全是的。现在那边有几个野骆驼，我过去看看。这边有个大骆驼，这个骆驼大，这个骆驼不怕人呢。我假装从它旁边走过去。啊，这个骆驼大，没事别害怕。这个骆驼起码它这个地方有驼峰，是吧？在于田那边见的没有这个驼峰，而且它这个驼峰是软的呀。你看这个都耷拉下来了。这个驼峰无精打采的，它也不怕人是吧？哇，这么大，唰，哎，它有编号啊，上面写着34。哇，这骆驼这么大，它有编号这个，看它大腿上写着34。你们看，从沙漠里边长出来这种绿植，看着特别的漂亮，就像海里边的那种海草一样，特别漂亮。你看，这么多不够做一顿饭吗？应该够了吧？它这个木头怎么锯出来里边都是黑的？是不是泡油里了？不知道，是吧？对，应该够了。现在的时间是晚上的9点半左右，是吧？对，你看新疆的天儿还这么亮。你看太阳还没下山呢。这个鸡已经吃了3顿都没有吃完了，然后给它配点料，今天做个炒鸡。然后这里边呢就是花椒、麻椒、小茴香、大茴香、草果和白芷，就这么多。再配点辣椒，把它泡上水。哎，完了，快，香叶跑了，快再拿一个。香叶刮跑了，我得按着点儿。哇！完了！这个柴火它肯定是在油里泡过了。你看这个烟，黑烟。没事，能用。这里边有川粉、大蒜、洋葱和青椒。哎呀，灰了，我觉得差不多了。灰了。川粉沾上了是吧？对，我说粘锅了吧。倒点水。这里面的青菜比那个鸡肉好吃。这个姜，我以为是个川粉呢。看见没？
它会把所有的风聚集到一块儿的。刚才就是被这个龙卷风袭击了，就像被打了一巴掌，它跑了。哎，我的车在这。这个就是那个红柳树，就是我们支付宝里边种的那棵树，就是加能量种的那个树嘛。梭树，它不是小土堆啊，这整个土堆都是它的根，都是它的根。沙漠里边有很多，全都是这种树。刚才如果不开快一点啊，我的车肯定还会焊在里边的，就会陷在里边。但是我发现我们昨天露营的地方前面不多远就是一个加油站，我们昨天不如往前多跑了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这个和田地区的红白山检查站，这边有个服务区，和我们昨天露营的地方就大概就那样2里地可能。早知道来这边露营了，这边啥都有，有水有电的，那边也没有信号。那边也有卖吃的，我和我媳妇儿过去买点吃的吧。今天中午不做饭了。车上这2天的生活垃圾，然后来给它扔一下。走吧。你不要如果贵的话不行，咱就吃个方便面吧。咱俩是旅游的，该吃，该喝。咱俩像旅游的吗？咱俩跟逃荒似的。你不能到这景点上，你弄碗泡面吃你。都上里边，它最贵能多少？一碗面20块钱，是不是？咱也不知道呀。这边是烤的，烤包子，咱俩上里边溜达一个。烤羊肉这是。在哪点的？在哪点餐？一个希腊蛋拌面，一个家常拌面。方便面。尝一下吧。吃个面。老师傅正在拉面，拉辣条。啊，对，一个拉面，一个好嘞，谢谢啊。做好了哈，就是西红柿鸡蛋面，就是这种希腊蛋面。其实我喜欢吃这种面，这种面。它这个面很筋道。辣条不是这样的，这是拉面。拉面没这么粗了。我媳妇吃都感觉，你那里边好吃呀。好吃，我这里边全是西红柿。我们去他卫生间去接点那个刷锅刷碗的水吧。哎。我们车上的水大概还能再用个2、3天左右吧，但是你晚上如果洗澡的话，那个水就有一点够呛了。刚好这个地方它有一个卫生间，我们有散装的桶去接点得了。哦，原来他们吃面是可以免费加面的，他们真的晚回去加面。哦，可以加面啊？对呀。我说实话，我都没吃饱。我俩有点亏了。亏了。我说他那个卤里边这么多，是吧？接个2桶就够了，晚上冲个澡就行了。
那一桶没法接了，我去拿个东西，拿管儿去。你这地方能接水，我还要专门跑到那里边接，这多方便。我本来还拿个瓶子往里边接着往里边灌呢。我车上有个水管，我那个水管在洗衣机里边，我再进去拿不好拿了，应该把水管放在外边。没想到今天能够接到水。这个沙漠里边的气温是真的高，今天估计能达到40度吧。哎呀，发生气！小明，走吧。现在我们已经过了那个红白山服务区了，继续往阿拉尔方向去走。一生要走多远的路程，经过多少年，才能走到终点？梦想需要多久的时间？多少血和泪？你从哪儿掉的？刚才下来的时候烫脚掉下来了，这咋弄？找吧。烫脚啊！这咋找？那咋办？你也不能光脚呀。你先穿着我的鞋去找。给我一个。你就往这一趟沙子下来的地方，你就扒吧，应该在这附近。我的天，鞋底都黑了。他怎么能跑到这个地方来？他慢慢顺着滑下来了。里边流下来了。对。让我妈这个鞋。别，走，不行，再走真得买鞋了。谢谢我朋友，谢谢。我这有。你们出来多少年了？多长时间了？我们出来半年了。半年了。对，我们从西藏过来的。他这个盖儿能升起来。对。你看，他这一套装置都装好了。它升起来以后，这些窗户啊，啥东西都出来了，跟个小房车一样。肯定难的，这3年的都搞。对，因为周口人多，都出来跑了。河南人多，包括北疆那边种地的，好多都是河南的。对。这一套装成大约多少钱？这箱子花1万多。1万多。对。1万多讲起来。然后里面电啥的，一装修花1万多，总共花4万块钱。就是说，基本上生活在里面都可以了。对，水电都有。可以。你是老一个开车，还是你们2个开？我们2个开。那可以。他有时候他飞无人机啥的，基本都是他开。谢谢哈。那走吧。行，走，行，走，行，慢点哈。慢走啊。我们又开了差不多几十公里吧，这个是阿热啥东西一个服务区，这是阿热勒，这是阿热勒服务区啊，是吧？这太大了，有没有小一点的？这个小，能吃完了。这个小。我想要个长的。那么，这长的圆的还有讲究吗？你还要长的干？长的一个人1半好分，直接挖着吃了。5里多。
哎呀，只开了一会儿，从那个服务区到这个服务区，全是沙子。哎呀，爽！哎呀，哎呀，你看，全是沙子。喂，这水怎么都咸呢？这咸水啊！你没看到这上面写吗？沙漠地段含碱性大。我脸遮的慌，现在。这个水是咸的。你脸上痘太多。这现在新疆的天特别的热，然后呢晚上也没有什么食欲，弄个西红柿鸡蛋面吧，打卤面。你看，刚从冰箱里拿出来，刚把它皮给它剥了，不然的话你存放不住它。今天沙漠里边能达到40多度，42度好像，估计放在房箱里边肯定它都2天就坏了，2天都坏了。这个西红柿真凉。这柴火绑的是真结实。别锯那么长了，锯长的话不行，塞不进去。对，充电宝。这个吗？哎，这个小炉子不便宜买的，花了300多。300多。不咸啊，放点。你们从哪里过来的？和田。和田。从和田要去阿拉尔吗？某一县。啊。最玩的地方现在也是这样的。啊，要回家了是吧？没有你的。走了，拜拜。你老是看错字儿。你用那个水。面条下好了，天气热，啥也不想吃，就弄点面条一吃得了。少拌一点。这个颜色真红啊！你这么大的碗，配那么一口面条，可怜巴巴的。不过用这个西红柿在这个冰箱里边冻过以后啊，变得红了是吧？